好，来乡亲啊，桃园灯会今仔日开始咯，一直到2月12为止。今年特别邀请到法国的马戏团来助阵。 12公尺悬的机械利用随着音乐甲电光的特效伫震动，好来参观排练民众真震撼。今年桃园灯会主题顶甲英国无共款，日时是点点袂震动的大型雕塑，暗时7点到9点就结合发光，机械技术马戏团的演出，唔奈发光过震动。是我们的序曲是请法国的这个机械巨兽马戏团来演出。 那今天饰演的是这个光之巨龙秀，哦，这个是大型的这个马戏团的这个演出，那一定可以让大家有非常震撼的效果。今年桃园灯会以光之桃花源为主题，沿老街溪一路为平镇新市公园到中立的光明公园，分做3大灯区，长有2公里。今年嘛，因为武汉肺炎的疫情伫拖。 灯会唔但好工作人员挂喙安，嘛伫出入口替参观的民众量体温，用酒精消毒双手，欣赏灯会同时嘛做好全面的防疫。